你还不认罪，那就请大理寺傅云溪出来说句话吧。前些日子你亲临儋州彻查此案，却说是有什么海匪作乱，可南漳镇偏僻贫瘠，怎么会有海匪作乱呢？你是有心包庇。此地并非公堂，你亦非官吏，我没有义务和你说。我大理寺官差，岂容你如此出言不逊？你口口声声要举报他人，可有何实证啊？